这一节我再来以 iPhone 6代 6S 为例，给大家讲一下射频部分的屏蔽噪该怎么去。其实关于这个去屏蔽噪这回事呢，真的已经在其他的维修过程当中讲过好多次了。关键是少数同学他总是听不进去，所以让我不得不再来重复一遍。这个屏蔽噪呢，它本身是高温吸焊上去的，原厂高温吸焊上去的，所以你拿风箱温度230度以内是不可能把它吹下来的。它是一个整体，而且旁边还有卡座去吸热，所以很显然230度以内是搞不定的。那么230度以上呢，就可能存在风险了。存在什么风险呢？你温度太高，就有可能把基带 CPU 吹稀罕，或者说把背后的硬盘吹爆掉，或者说基带电源吹短路。总之呢，风险是很大的。那么怎么来去除这个屏蔽噪才是最安全最可靠的呢？我们目前而言采取的是用剪钳把它剪下来，这些呢都是我之前剪掉的，都很好了，拿剪钳剪下来了，焊点都在了，整整齐齐，是吧？好，先放一边去啊，拿这个坏板做一下参照。首先呢，这样剪呢，首先这样，把每个缺口这里呢剪一下，对，每个缺口这里剪一下。这个地方的缺口有点大是吧？所以就顺着它这个地方剪。实在剪不到的话，就在这里转个圈，然后这样剪。这看到没？是吧？这样的，我在这里撕了个口子是吧？这里撕了个口子呢，然后这样的，这样就上来了，是不是？同样的，其他的也是这样的了，这看到没？我这是拍摄过程当中还怕有点把你们挡到了，所以说我的手是别起来的，还不太好剪。你们如果说顺手去剪的话更好剪啊。这样很简单的，这一排都好起来了是吧？很简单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来撕另外一边啊。再撕另外一边，这样你们应该看得清楚啊。这样呢，先剪一个口子出来，这样，然后呢再把这里撕一个口子出来，撕一个口子的这样，然后呢剪钳就可以插进去了，是吧？插进去，这样就好了，是吧？这边呢也一样的呢，剪钳插进去，一剪钳下去呢，我这样你们看得见啊？这样，我剪的过程当中是为了配合拍摄，要让你们看清楚啊，所以我是不停的换角度。其实你们在实际剪的时候怎么方便怎么剪啊？我讲的方法是正确的，你们只需要配合这个方法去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这个边上是吧，就可以撕掉了呢。这样撕了，这样转圈呢，这样转圈。好，我们一点一点来啊。这看到没？这样把它撕下来了，这样卷呢。卷的时候要腾起来卷啊，就悬空的卷，不要把那个剪钳蹭在那个主板上，因为下面还有元器件，免得把元器件弄坏了啊。所以我卷的时候都是让剪钳尽量的腾空，不要在主板上面蹭。好，再从这里着手呢，把它撕起来了，看到没？这个地方呢，我这样拿着你们应该看得清楚一点吧？这样的，从这个地方呢着手呢，我撕的时候我是把它拉起来撕的啊，不要在板上面直接转，直接在板上转的话，容易把芯片弄虚焊或者弄坏，这个一定要注意啊。
这一点一点的来啊。你剪熟练以后，正常的剪，很快的，1分钟就剪下来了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，是吧？这看到没？这就是这样转，像翻书一样的把它转起来。像我是为了配合拍摄，我还没有怎么顺着手剪。如果说顺着方向去剪的话，更好剪啊。这样拉起来了，最后一点了，就这样摇下来了，很简单是吧？所以一定要按照我这个方法教你们的方法去操作啊，这是很简单的。最后一点毛刺，就随便你怎么搞了。找个镊子过来啊。这最后一点点是吧？就可以拿镊子夹住了，拿镊子夹住，这两边摇，对，两边摇，或者说直接拿镊子把它憋下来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呢，芯片也没有伤到啊。这个随便你们怎么搞的，这么一点点，最后一点点啊，不浓也可以。